大家好，我是小马。经常看到有朋友给我留言，问我 Barking 和 Bolito 应该选什么皮质好呀？还有我最喜欢什么皮质的康康呀？那今天我就来一一的说一下，在这几个经典的包款上，我个人比较喜欢的皮质分别有哪些？如果感兴趣的话，我们就一起看下去吧。首先来看看 Barking 的皮质，在 Barking 身上呢，比较常见、人气也比较高的皮质，毫无疑问就是 Togo 皮和 TC 皮了。那有关注我之前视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我个人肯定会首选 Togo 皮的。首先我们来看看这两种皮质的区别。Togo 皮呢，它纹路颗粒是比较小的，整个包型也会保持得更好，而 TC 皮颗粒会更粗犷一些，皮质会稍微更厚重一点点，而且 TC 皮是越用越软，让包逐渐显现出一种塌陷的感觉。有很多朋友是把 Barking 更多的当成一个日常包来使用的，如果是平时搭配休闲装的话，选择这种有塌陷感的 TC 皮的 Barking 可能会更有感觉一些。但我个人的话 ，Barking 这个包款我会更多的用于正式一点的场合，所以我希望自己的包看起来能挺拔一些，气场会更强一些。所以在 Barking 的普皮里面，这个 Togo 肯定是我的首选。那除了 Togo 皮之外呢，我个人比较喜欢买鳄鱼皮的 Barking， 因为 Barking 本身就是比较大气的感觉，与鳄鱼皮的气场是非常的搭配的，只要一拎上身，气势就瞬间提升200%。所以在一些场合，我如果需要展现出一点强势的话，我就一定会选择用30或者25厘米的鳄鱼皮的 Barking。接下来我们来说一说 K 粒。内缝 K 粒的话呢，Togo 皮和 TC 皮也是非常常见的。那内缝的话呢，我同样也是会首选 Togo 皮。而在外缝 K 粒身上，我会首选的皮质呢，则是翼皮和 Box 皮。其中翼皮的色彩选择会更多一些，而纯黑色 Box 皮的 K 粒可以说是爱马仕最经典、最有代表的搭配之一。上身的气质也是非常的高级优雅。其实特别定制的时候呢，你也可以选择定制一款 Togo 皮的外缝的 K 粒，但是我个人不是太喜欢这个搭配，因为 Togo 皮毕竟是比较柔软的，用来制作线条分明的外缝的话，我就感觉包型不是很板正，只要多塞一点东西，这个包就感觉好像有点要变形了，所以我应该不会购买这个搭配。外缝 K 粒也有很多是使用特殊皮制作的，其中我会更加喜欢鳄鱼皮和蜥蜴皮，因为这两种皮比鸵鸟皮显色会更美一些。但如果是特殊皮的话，我会优先选择小尺寸的 K 粒，因为正如刚刚所说，我一般会把 Barking 用于商务场合，所以我会买一些气场比较强的鳄鱼皮的 Barking。但是如果是 K 粒的话呢，我更多是作为日常使用的，所以特殊皮的25厘米和 mini 这种小尺寸的 K 粒会比大尺寸看起来更有女人味儿，更俏皮一些。接下来是康康这款包了。康康其实我也试过挺多种不同皮质的，但总结下来呢，我其实只有一个喜好，那就是这个皮一定要看起来光滑。之前在我的一期视频里也有提到，觉得康康这种圆润的款式搭配比较圆润光滑的皮质，才能衬托出一种比较饱满复古的感觉。如果搭配的是像颗粒比较重而且颜色不够饱和的翼皮的这种的话，我总觉得就是看起来显得不是很高级，稍微有一点塑料感。那如果是彩色系的康康的话，我会首选 Abakala 皮，因为 Abakala 皮继承了翼皮和 S 皮的优点，它不仅有翼皮的硬挺度，不容易变形，而且也有 S 皮的细腻感和高级感，显色也是非常非常优秀的。但是我目前还没有遇到喜欢的 Abakala 皮的康，倒是买了个 S 皮的，因为特别喜欢这个包的包扣。S 皮也是比较光滑的，在康康身上呢也是非常的好看。但两款皮相比的话，我还是更喜欢 Abakala 皮多一点点。除了 Abakala 之外，这只 Sombrero 皮的大号康康29厘米也是我非常爱的一只，既复古又有气场。可惜 Sombrero 这款皮我只在这款大康康身上见过，小号一些的康康呢，我只见过 Box 皮的，会比 Sombrero 这款皮要亮一些。如果你跟我一样也非常喜欢复古感的包的话，那这两款皮我都强烈的推荐你。最后
后我们来讲讲 Bolido 这款包在国内好像人气相对来讲是比较一般的，但是在很多其他国家，尤其日本的人气还是蛮高的。它是一款非常低调的商务休闲风，所以如果我需要去一些日本人居多的场合，或者去孩子的家长会这种，我会比较喜欢用 Bolido。我之前视频呢也有提到过，我最喜欢这款包的地方就是它这个贝壳的外形，所以我会优先选择硬挺一点的皮质。在 Bolido 身上呢，常见的比较硬挺的皮质有薏皮，然后鳄鱼皮、box 皮、虾莫尼皮和马鞍皮。但是虾莫尼这款皮呢，现在已经绝版了。马鞍皮的 Bolido 也是很久没有再见到专柜出了。这个呢就是虾莫尼皮，因为这种复古的皮质搭配 Bolido 的简约的设计，不仅高级大气，而且在日本的社交场合来说，也是最为庄重和保险的选择。而在 Bolido 身上比较常见的柔软的皮质就是 TC 皮和 S 皮，这两款皮都会产生塌陷，但是 S 皮的塌陷程度比 TC 皮呢会好很多。在日本其实 TC 皮的 Bolido 是非常受欢迎的，我自己也是有买过的，但我其实是不喜欢这种塌塌的有褶子的感觉完全没有形状了，所以我以后应该不会再买了。那说到皮质的保值性的话，无论是 Togo 皮、TC 皮还是薏皮都是非常耐用的，而且在市场上人气也是一直很高很稳定，所以它们的保值性都是非常好的，是非常安全的选择。相比之下 S 皮和 Ebakara 皮的保值性没有它们那么好，但是也还是不错的。而 box 皮其实在市场上的人气度也是经久不衰，但是它最大的问题是比较容易刮花、刮伤，这些伤痕呢都会影响出手的价值。那如果是刮出了很多细纹的话，那其实你也可以送到专柜去把它保养一下。box 皮身上普通的小划痕基本都是可以护理掉的，但是太深的划痕呢就没有办法了。所以你想让它更好的保值的话，在使用上还是要更加注意才行。那稀有皮又如何呢？曾经的稀有皮 BKC 其实保值性还都是可以的，但是专柜一直在涨价，所以二手的特殊皮的市场价格，如果不是特别人气的颜色或者尺寸的话，就跟不上涨价的速度。除非你买的是25厘米或者咪咪款这种小尺寸，而且是非常好看的颜色，否则现在就应该很难做到原价甚至溢价出售。所以现在如果你想从专柜入手特殊皮的话，除非真的是非常值得入的，或者你自己非常喜欢的，否则我的建议是还是要稍微谨慎一些为好。其他还有我刚刚没有提到的很多皮质，例如像山羊皮这种的，我也是认为如果你自己真心喜欢的话，那当然入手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你也考虑保值的话，那建议还是优先选择最有人气的几款普通皮会更保险一些。好了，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分享，不知道你喜欢什么包款搭配什么皮质呢？请在评论区留言一起讨论吧，记得点击订阅，我们下期见。